没事没事，我会怕。他烧自己了，我要补住了。他是烧自己哦。小雨的中掉街喽。我这边也帮忙。我只想空投。哦，有了，烧死了！没事没事没事，我们这边有火焰弓。天空应该我们拿下来了啦，拿下来了，对，可以拿下来了。去弄他们！我还在弄附魔，谁那么有勇气？嘘，国王他们的国王。没有，我在他们国王旁边啊。嗯。没有，他们国王是一拳啊。他们。对啊。怎么了？他在附魔台那里，我在射他，射往他那里射。跳过下。哎，你们两个在干嘛？互相推挤，两个一起跳。不是，我是被射到。啊！射到，来了，我想说你们两个互推。没有那么怕，我按这么舒服，好不好？误会，误会，误会。看起来很像，看起来超像，看起来像两个女孩，然后护挤。你走开，不要跟我在这哦！我要踩的，后面的吓死。女人们之间的战争，好可怕。就恐怖哎，好笑，真的可怕。我心结，扛下自攻犬。这个发光怎么平？打平啊，打平！我这里在跟他们射，因为很远，但我是有火焰的，所以我比较凶。我好穷啊！小雨，你后面，你后面，你后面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去捡东西。中了吧？去！哎呦，杀人时间是不是？是。炸弹，有人打近战的吗？没有。这有人打近战的吗？这不太能打近战。哎，再帅一点，多补一些攻好了。哎，我瞎了，我这跑到一半瞎了。瞎了还是有杀到，可以可以可以。直接拿枪就跳外面了。没有。我那个桥跑一半然后瞎掉，我姐姐敌人我都回不到，瞬间瞎了。瞬间什么都看不到啊！我在哪里？对，我要买一点。可以，2000拼一波炸的，炸死他们！他们是男的失明，是哦。啊，失明了，看不住了。可是我没有发光，所以还是要小心。嗯。这个连点，爬上来啊！哎呦，我有200块吧，200块 ，Go Go！ 爬你不敢，我他们钱瞬间就花光了，买手榴弹吧，嗯。你怎么又发钱给他们？发起有不小心被打死，那你要先把钱领出来啊！有婚前协议、财产均分。我的，那哇，你被扣好多钱啊！我先扣，我基本上他刚是负债的人哎，我基本上钱不见了，有没有办法？哎呀，我看一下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哪点有？哎呦！我的钱，你的钱，哎，都是烂工啊！有啊，家里有几个强三就可以来射了。嗯，你们现在最高处是不是？对啊，把钱领出来啊！领出来啊！看要先把那个把保险箱弄大一点。哎，有工把它炸掉。是元素。啊，都没炸到。他们两个攻啦，我一个人 QQ。嗯，命中了。保险箱要怎么弄大一点啊？升级，一样，升级保险箱。我的攻，他喷出来哦。我先起，中，拜。算了，钱都存一半在里面，就没有升级就算了。
爆开了。你升级还会爆出来啊？好了，我升好了。这是什么运啊？这父母太有错吗？地下，需要帮忙。来了。地下，还可以吗？全军帮忙，那个国王不能死。我出来了，我没事。啊，这是哪里？上面是玻璃是不是？对，上面是我，我一个人在射两个人。这是地震啊！射不死啊！你不用太感谢，我刚刚身上只有十块钱而已。你走，等一下，雨燕，你还 OK 吗？哎，没事。国王在我们家，这个，对，在射那个，那个就是国王。哪一个？下面这个是楼下吗？这边。上面有一个，上面有一个在挖的。英雄。他在楼上吗？楼里面。中间最右边掉下去了，是不是？下去了，下去了吗？瞬移啊，看到了，在对面。啊，我们家楼下还有一个在挖。有看到的。西瓜。没事，我活下来了。哎。有需要完工的可以直接去那个保险箱拿。哎，掰。这总该掰了吧？顺走了，西瓜。嗯。哇，小雨，你在对面了？对啊，这么快，反正手都没有啊。可以。呱呱，为什么杀了一个人之后负债变多了？你不是刚就负债了？是刚刚没有负这么多啊。第三天，尽量去赌好不好？尽量炸赌，还没赌的都赌一赌。炸赌。我来赌了，有两个过去了，我们家。对，我们家有两个来了，一个有点卡，赌完了。有点卡，西瓜吗？对啊，有射死他了。应该炸什么才好啊？在他们炸虫，所以要走天桥。你说那个啊？你说那个玻璃的洞洞吗？对。嗯，有人他那差不多五六发一只，那一只200。他不知道叠什么有人在叠我们往飞船那边往位置哦。嗯，我在看到了。有射中，那死了，拜！有了，奶死！哎，其实这个脑鬼啊，有没有？像这个很舒压，有没有？哎呦，工具，玻璃，吓死！小心，我有两个人，我也退一下哦。我们家有两个脑鬼哦。嗯，哎呀，你这可能没办法了。我先退。好，你可以举盾，哇，还负尖刺。小心，凶。硬邦邦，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也不能往前冲，就冲进去了。你活着，你一定要活着，云月。我钱都全部存在银行里面了，剩下交给你们了。啊，没问题。哪里？哎，快点，给我走开！哎，就见死。光掉下去吗？哎呀，是光宝石！哎，光宝石，中间，中央，抢宝石，中央抢宝石大战！我蹲那么久了，哇，杰克666啊！中间宝石有了，蓝蓝的，没事，我把射走了，漂亮，杰克，快捡，回去，可以吗？互送，应该可以。婚宴，哎，我没事。没关系，送回来。快回去。那个轰炸，小心。哎，弟弟呀，又是那个讨厌的家伙。啊，把姐姐。天哪，弟弟现在没办法。地表比较重要。对，地表这个比较重要。杰克，那回去就，他们怎么赌，应该也没办法了。嗯。哎呦，什么？哎呦。杰克上得去吗？可以。我的金苹果都在他身上。没事，我干掉了。应该可以，在附近的。我靠，一堆装哎！丢！丢！你要重生了？还有盾牌吗？重生。嗯，这些是捡到的。小雨小心哦！我要食物，我要。有发光的话可以再用。啊！我发光啊！小雨，好多人找你哦。好多人在这边。左边有人哦。好，右边两个我们再打。我要怎么移动那个啊？就是戒指。要往上跑。很弱哎，不要乱移哦。你。可是他在我那个物品背包。背包里面，然后去点它。比方说。我打开背包。对。嗯。
比方说他在你的物品栏四的位置嘛，按你的背包里面选一个，然后按四，跟他就会瞬间换。你小两个了，你在挖，他从地。可以这样子哦。对，可以可以。都可以。左边有两个在挖上来，左边有两个挖上来。哦，这是错的。哦，学到一课。加快小教室。小教室，这算冷知识吗？还是没有？都是都是。没有，这一直都可以，只是大家玩了。哈哈哈哈哈。第一次知道，糟糕。你有没有在没玩麦块就知道了？麦块小心。还在炸自己。他那边人怎么样都是炸自己啊。Hello。Hello。在讲话。还有一个在后面的哦。西瓜。好哟。我去补个血，你先。没有了，死了！哎，西瓜使用自杀战术啊，机车哎，去捡他装，捡他装啊！上面是没有人了，我死在哪里啊？我根本就不知道刚刚死掉的位置在哪。开动，左边。好了，我跟你一起打，嘿，咆哮！哎，偷钱没水准。我射他！哎呦，他快被我操死，他快被我操死了！是啊，快成功了！可以，一个咆哮。呀，三三啊，竟敢偷啊！来啊！我在这边挖洞啊。上面有人。要去换炸弹。右边有人哦，右边有人来。自己顺走。他顺走？不是，对他跳下来直接顺走，然后就顺回去了吗？对，回家了，就又再一次了。他又跑过来了，身体保重，多喝水。啊、这时候，哎，咚，他停了一下，然后下去了。他不想跟你活在同一个世界。哎、欸，雷我啊！很雷，触手。我一定是我骂国王遭天谴，对不起。换左边的，换左边的，左边。左边有人入侵了，守塔。有拿到多的胸甲吗？没有。刚复活的你要吗？那个虫子怎么这样都没东西啊？他那个触角，他还有个鼻毛，对，那个鼻毛。又是鼻毛。白痴哦！你们在虫那边？哎，我扎到鼻毛了！哇！哦，鼻毛高手！这个厉害哦！夸张，超夸张！直接扔在鼻毛上，很会丢，很会丢。那么细你也炸得到？哎、鼻毛杀手，问题啊！鼻毛杀手，专门炸鼻毛。刚洞里面那个出来了，洞里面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出土了，哎。哎，炸弹很多的啦！我还是这样被炸到。他见我的哎呦，又一只，应该都不见了，因为他死了，没事，回来了，我炸死了，蓝蓝的，把装备给炸了，立即那个蓝蓝的，讨厌的，随便了，哎呀，哎，你算是无敌 ，OK， 至少要炸完，有种就不要跑，妈的，哎，哦，我炸，冷静，剩下十秒，哦，十五秒。剩下十五秒，大逃杀！一秀，我去陪你了。又跑得很开心，哎，死掉去了！你是不是在，是不是在凑我们的国王？杰克，哇！你害了大家讯息，一直跳国王受伤。咆哮一下嘛！杰克要记得刷牙哦。好啦，准备，叽叽。觉得我根本就在抢金苹果，还跟人家抢金苹果啊！可以，挂！滴滴哇！啊，那个天空都守下来，就还可以。嗯，而且你们把他们的附魔的炸了很多次。哦，对啊，一盖好就炸掉。他们是直接露天，他们。远距离都有机会射到，小房间了，全部都被炸得不成人形啊！全部封起来，直接封起来吧。没有，可以从旁边，从那边，这边有小路口。哦，休息辛苦啦。不是啊，我连队没给多少钱啊！我刚身上只有十块钱而已。晚安，拜拜，拜拜。
好啦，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希望大家还会喜欢今天的王国之战啦、啊！啊，这一场关键有没有？空中有成功守住，然后还有掠夺两次国王，尤其第一次炸个书柜，哎呀，顺便把国王给带回来啦，国王杀国王没问题。希望大家还会喜欢今天这部影片啦，喜欢的话别忘了在右下角点个喜欢，留言，并且订阅我们。也别忘了11点半还有我们的摸摸瞧瞧，那么呢我们下回再会啦，大家拜拜。